河北有家炸串店，靠一道劈腿茄子让老板1年赚了100多万。今天我把做法教给大家，准备茄子2个，先把这个头切掉，用小皮刀把茄子皮去掉。完了以后把这个茄子改刀，改2刀，完了以后再顺过来再改2刀，就在这个形状就行了。下面调一个糊，这先打2个鸡蛋，半勺淀粉、脆炸粉、1大勺面粉、1大勺糯米粉，再少加1勺水。下边把茄子以后蘸这个糊，把这糊呢一定要蘸均匀。蘸好了的糊放到面包糠里边，滚上面包糠。下面做油，现在开始下茄子。茄子炸好了，完了以后呢，咱们挤上点番茄沙司，再挤上点沙拉酱。劈腿茄子制作完成，外酥里嫩，好看又好吃。关注我，每天教给大家一道好菜。